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肥大叔哦。今天呢，我们来做一道那个叫咸酥鸡的哦。好，阿莲我们就废话不多说了哈。手洗干净，我们这里有白胡椒，撒一些上去。我们五香粉，我们的蒜泥，来下去以后，先要悄悄的。 酱油不用太多。好，米酒，米酒当然输啊，较香。来，这里有一颗全蛋，我能先当一挂，咖喱一个哈，给它马杀鸡一下。颜色如果你觉得不够，来倒油个当一挂，蛋差不多几乎整颗要下去了。 哦，地瓜粉加太白粉来，先下去来，先抓一下。哦，刚刚我米酒不要全部都加，为什么？因为我要留到最后，各咱们数数啊，让它湿度有一点点。太白粉加地瓜粉完来，再来我们就上全地瓜粉了。 差不多了。后来，我们就稍微小火一点点，我先小火让它炸一下。哦，我们咸酥鸡快要好了。好，来勾起来。 我们的虾饼，虾饼一样，油要过热了哈。哦，来差不多了，来我们就下去。好 ，OK。 我们咸酥鸡，来，咸酥鸡把它丢上去了。来，我们的这个油哦，另外一个切会啊，来，直接来，这里炸一下。好，可以了。哦，九层塔炸一下就好了，用余温，用它的余温。OK， 可以了。 好，咸酥鸡完成了。来后椒盐，后椒盐。好 ，OK， 完成。走，我们来尝试美味了。咸酥鸡哦，黑云州啊哦，这个是我们台湾之光啊哦。这个虾饼我自己加的。 感觉嘅，真正好食，这个味道过，哦，这边拢这里不一样。真正好食。介绍这咸酥鸡，就介绍到这。好，咱明天见了。精彩的看肥大叔，大叔咖喱健康，拜拜。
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肥大叔。喜欢肥大叔的好朋友，希望你们能够到我的 IG 啊、YouTube 啊、肥大叔粉丝专页，还有肥大叔同学会社团，持续追踪、按赞一下哈。你们可以开启那个小铃铛哦，它将会让你们收到我所有的影片，希望能够获得到你们更加的支持、更加的喜爱。拜拜。